为什么人工智慧明明没有眼睛却看得见？为什么人工智慧明明没有耳朵却听得到？为什么人工智慧明明没有大脑却可以学习？人工智慧可以用镜头、收音装置轻易地接受资讯，但在接受到讯息之后，人工智慧是如何看见和听到，并且理解接收到的事物，进而产生反应呢？我们曾经什么都不会，脑袋一片空白，在咕咕坠地的瞬间，开始接收大量资讯，从中抓出某些特征，归纳出脉络，构成自己理解的世界。这就像机器学习中的非监督式学习。在同样的过程中，如果有人告诉我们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则像是机器学习中的监督式学习。事实上，深度学习就是科学家受到人类脑部的神经网络启发而建构出的运算模型，包括你听音乐的 Spotify， 随时跟在你身边的语音助理和 Facebook 的自动标签朋友，至今被广泛地运用在日常生活中的各个地方。面对无所不在的人工智慧，你在担心什么？被入侵？被取代？还是被掌控？在人工智慧进入了我们的生活之后，有哪些转变呢？你准备好了吗？